你儿子小辰光，我每年带你出去练一趟，你补考发补的，一直不想带你架子大，那么就是拿2样倒脱子。哎呀，我带你出去，你非出去，这样没劲子。不过你儿子为还情商蛮高的，16岁交朋友，23岁结婚啊。现在改天我忙过去呢，才看见2张耳朵。不听前方不听闲话嘛，还有出息个人侪不听闲话的。哎呦，你下来嘛，不是亿万富翁嘛，起码脚脚干部。哎呦，看2张耳朵啊。那个对方蛮灵活，那个对方还去自己腹肌。娘，我高头一跑，一把也是一跑，你这个到底蛮子？人胖就是像你这种对方显得米高子更高大哎。你胖不娘的去胖还是吧？不来过啊！我出来辰光为了闪啊，今朝那个汽车飞晓得开得哪行哦，上上来领前方请注意。现在我带到去吃私房点心啊，大清呢在这里发个微信给我，你讲喊我今朝再别飞去。吃中饭个地方待着，进去了别客气别客气啊！哦，来流浪个。对个，哎，搿么人家先得家，人家先得个。埃个是到走廊向传下来个。对个，这两趟侪是顺德趟。店开了路搭个家。搿些辰光也开了3趟岗，我侪是正在实力个。埃个闽南人侪一直讲，听下去是只相当于蹲辣身浪贴边。好的，松仁蜜柑，我看见来了一彩头说的。对，下手，赶紧下手。因为我离开苏州之后，就感觉外面的都没有苏州的好吃。哎呀，分着我吃了。肉粽、蛋黄粽，侪是豆肉啊。哎呦，喂猪肉了。它带出来了。搿拉我就靠上去。又软又糯。你饭菜真的好好吃，真的好吃。哎，你汤已经拿来了。我近视眼镜没戴。还有个吃得吃甜的，肉粽子还吃了豆沙个还吃啊？有的。哎，你蛋松娘是搞闹鱼个？你讲有吃前宾馆个么子？至于香是要菜的，搿个配方还是要带2个加3。至于是硬个呀，硬至于为配方啦。对。你准备几辰光讲拨你听讲搿配方？你现在会非讲不好听。你好娘，你蹲辣旁边看里哪硬娘？没用嘛，还要帮我看个，那个是周肉配方。你独养嫩啊？独养嫩。你都要几岁？像你要吃素红噻。你还讲着哇？你吃得来2只粽子，1块蛋酥，你夜饭还没吃的？吃啊，夜饭我也吃啦。你晓得，你今朝吃个一顿饭，我是你娘啊，随时一到外婆，还吃2日天。你跟姐姐1人1半嘛。你会吃冰啦？也是的啊，也是的，不得来的，不得来的。你家有一宝，到时到不出边境，接着我得吃，怕吃不好。差不多的，差不多的啊！哈，三零外婆半日天的饭量也不能吃下去的。都得了我俩一个哪眼啦？那个侪是2个3人，侪一场友情，一个3人嘛没拿我资助啊！这个真心。我难得看见一两位吃个女三观的，你是体现自我，放飞自我。人家一嘴巴，你是得受不得嘞，负责有得不得了，我看呢啊！不难看啥？你讲？摊在想吃块蛋酥。结果吃呢吃呢吃呢，哦，要不得了呀！这个意思啊？那你大着你去。吃呢去吃，去吃呢吃呢，吃呢吃呢。吃蛋糕来，先来一来。哎呦，我要谢谢嘞，吃没吃着完？另外刚客气了，别刚客气啊！来，快点弄。结棍的。哎呀，你侬3零外婆1个礼拜个饭也才吃光才今朝啊，看嗨了还。小帅哥，啊啦，还吃啊？因为3了，你3这个哪做啥啊？达成所愿呀！你我来考中国吃神。中国吃神。